获得原民会辅导金石创业以及补助创新研发扶植的新创事业团队亚旋多媒体录音室创办人刘正义，在获得原民会100万元创业金之后，他回到部落设立录音室，期许透过创新的商业模式来达到为文化传承的使命。来自花莲县吉安乡甘城部落的阿美族人刘正义，108年参与原民会的辅导金石创业计划，获得了100万元的创业金，回到部落成立录音室，希望透过专业的录音设备，能够记录传承部落的文化以及好声音。他们是我们白武的金石创业的得主，去年，然后今年是金石创业的得主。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猫哥，他在这样一个音乐专业领域里面，他还是希望他用他的专业来协助部落，甚至协助自己的族群，将自己的文化艺术这样的产业做一个传承，而且他也可以知道很多你在地部落的年轻人，所以我们在这里也祝贺这个公司能够一帆风顺，能够增进一下。原民会副主委也表示，刘正义他们所能够获得原民会的金石创业的辅导，回到部落创立录音室，以他们曾经所做过的专辑好成绩，相信也能够为部落创作更好的专辑。我们其实想要传达的一个讯息就是，我觉得目前我们回来花莲落地生根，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在开始着手进行所谓的这一个播种培训计划。那我就是希望我们这一个录音室，然后能够发掘更多原住民的新生代的，不管是男生女生，新生代的素人音乐人，然后创作人，然后帮他们发行音乐制作案。对，那其实我觉得让他们去有平台可以去圆梦。那我希望能够就是有更多的原住民的这个年轻人，在这个让原住民的音乐能够更活络，去翻转它。回到部落设立亚旋多媒体录音室的刘正义，除了透过自身音乐的专业能力，培育喜好音乐的部落青年成为专业歌手外，也受到花莲县政府东华大学委托录制部落歌曲。109年又获得了原民会补助创新研发计划支持，他期许透过创新的商业模式来达到文化的传承使命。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